我国历史丰富多彩，笑点频现，这得益于我国民众的智慧尤其高超，因此也创造出来了不少好玩的历史。当然也有很多让人闻之匪夷所思的事情。大家都知道我国历史多数是战争史，一个王朝能够存活个几百年，那就了不得了。而经历了盛世之后，接下来就是无休止的战争。当然很多少数民族也趁机到中原来劫掠一把过过瘾，实在是乱中添乱。一说起战争，那肯定就要死人。我国本来人就多，一场战争下来死个几万人那都不是问题。当年秦国打赵国的时候，坑杀了赵国40万人，实在是让人发指。当然人多了之后也仅仅是个数字而已，所以战争死人是很正常的事情。但是你见过几十万人在一块打群架只死一个人的战争吗？当然我也没见过，只是听说过。这场奇葩的战争发生在明武宗朱厚照在位时期。话说这位明朝最贪玩的皇帝已经成为后来文人墨客的饭后谈资，所作所为不仅让人笑出眼泪，而且有时还会让人拍案叫绝。别管各位看官相不相信，这场奇葩的战争确实就出自这位哥们的手笔。虽然朱厚照同志平时喜欢玩玩闹闹，私生活也要求比较奇葩，但是我们有理由相信朱厚照同志确实是个天才。他和现在很多从小贪玩不爱学习但是智商极高的孩子一样，往往上课不听讲，课后看例题就能考100分。当然朱厚照同学的天才并不表现在学习能力上，更多的还是遗传因素比较多。朱厚照比较喜欢玩，不仅喜欢给大臣们起外号，而且还喜欢给自己封官，每次都把自己的官封的最大。有一次朱厚照写了个诏书给地方官，随便编了个官名，结果地方官还以为朝廷的官制有变化，赶紧去查阅，查来查去也没查出个所以然来，以为是有人恶作剧。过几天朱厚照派人来问地方官，那啥啥是好几天了，怎么还不赶紧办啊？地方官到此时才知道原来这个官职的主人就是朱厚照。当然朱厚照同志的奇闻异事还有很多，在此不一一列举，想要看的可以翻翻明史，绝对让你大开眼界。其实朱厚照同志不仅仅会玩，而且还喜欢玩打仗的游戏。当时北边蒙古边境一直不太安宁，蒙古部落有一个叫小王子的首领十分霸气，隔三差五的就派兵骚扰大明的边境，大明追不上也打不跑，十分让人头疼。有一年小王子又率兵过来进犯，消息传到京城，满朝文武都十分的恐慌，纷纷不知所措。朱厚照却显得异常兴奋，心想一直想玩打仗的游戏，今天终于有了机会，于是第二天就当朝宣布自己要御驾亲征打败小王子。此消息一出，满朝文武更慌了。这位哥们平时在京城玩玩也就算了，可是这次要去打小王子，说不定把自己的命都给丢了。结果满朝文武大臣天天反对，哭着不让朱厚照离开京城，但是朱厚照却丝毫不为所动。但是这些老家伙又不好惹，怎么办呢？朱厚照表面答应了大臣们的请求，说这次我听你们的不去玩了。结果大臣们刚刚松一口气的时候，朱厚照就微服逃跑了。这一跑一直跑到了边关，看着关外的土地，朱厚照雄心勃勃，一心想要做出一点惊天动地的大事。很不凑巧的是，朱厚照刚到边关，蒙古的小王子就派兵过来了。真淡定，大家都为朱厚照同志的安危担心的时候，朱厚照心中已经形成了一个万无一失的战略计划。他在来边关之前已经命令各地的将军对战局进行了调动部署，但是这些边关的守将并不知道，看着外边气势汹汹的小王子，
再看看里边这个翘着二郎腿喝茶的大爷，边关守将死的心都有了。不久小王子就发起了全面进攻，他并不知道此时大明王朝最高的统治者已经被自己包围了，但是这边的很多守将是拼了命的打阻击，生怕皇帝被小王子俘虏了。结果小王子打了几天都没打下来，气得团团转。他不知道为什么以前进攻的时候，为什么这些草包一听自己的威名立马开关投降，今天却一反常态。不久朱厚照条的大兵纷纷从各地赶来，此时明军总兵力已经达到了近10万人，而小王子这边马上陷入了劣势。思考再三，小王子决定放弃这次进攻，而朱厚照也因此大获全胜。本来按理来说这应该是一场不小的胜利，但是史书却记载双方交战仅仅死了一个人，实在是让人匪夷所思。大家试想，就是几十万人去赶集，估计还要踩死一两个，两军交战打了半天，竟然才死了一个人，而且这个人还是皇帝杀的，这真是明朝历史上的一大战争奇迹。